好，今天是30的 Lancer Fortis，然后方向盘转左边，正常转右边很紧，然后开车的时候手如果放掉，它就会自己歪一边，然后在停车的时候也会很难控制，就是不小心就会歪掉。然后我把轮胎对调，没用，避震器、三脚架还有就是底盘的部分检查也是没有怎么样。然后再来试方向机柱的这个十字结，那十字结的话，我有画记号，然后先把它拆起来，转转看有没有顺畅。那记号我用立可白画的，然后拉起来以后呢，就看看，诶，每一个方向都正常，很滑顺，所以呢就没有坏。那我们最后就测试方向机。方向机的话，打左边跟打右边，然后打到底的话，动力棒骨会有发出一个很拼力的声音，就是它转到底的那个油压变大的那个声音。那觉得说，诶，动力棒骨没问题，那我们就换一只整理的方向机，然后换完就真的好了。感谢大家收看，记得帮我订阅我的频道，追踪我的 IG。